今天呢是吃饱饭没事干，准备把我这个小四轮拖拉机给它做一个简单的维护和保养。刚刚我开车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看到？我挂着档行走的时候，就是踩着刹车，这个轮胎呢是不停的旋转，这就说明这个拖拉机的刹车系统出现了严重的故障。像这个拖拉机，它要是没有刹车，可以说是根本没法开。因为我们高速行驶在这个路上，你万一前面要是遇到啥紧急情况，你刹不了车，也是相当的危险。今天啥活不干，专业维修拖拉机刹车系统，顺便给大家看看这个刹车系统维修的第一步，卸轮胎。这个轮胎不卸掉，我们看不到这个刹车片，也没法维修。先把轮胎给它整掉。哎呦我去，这个配重铁是蛮重的。哎呦哇，里面还有一个小配重铁，这玩意儿2个配重铁。螺丝有这么紧吗？不对，这个大螺丝可能是年久失修，一直没有卸过，导致现在卸不掉。想卸掉还要想办法。现在这3颗小螺丝呢，它是死活卸不掉，我用风炮打了半天都没给它卸掉。现在我是不敢打了，万一给它打断掉了，就是本身没毛病，捅出来一个大毛病。刚刚我在这研究了半天，我发现咱只要把中间这颗大螺丝给它卸掉之后，连轮胎带这个刹车鼓直接可以给它拿出来，直接卸大螺丝，把家里最大的扳手拿过来，没有比这个大的了。你还别说，还真能卡得住。我发现这个大螺丝在这个轮胎里面用这个扳手还真不好卸，它只卡住一点点，你用锤子砸一下，它立马就划掉了。我应该去找个专用扳手，这个扳手不行，活动扳手卸不掉这个螺丝。刚刚我跑了好几家这个农机维修站去借这个专用扳手，他们都说这个螺丝没有专用扳手，都是活动扳手一点一点的砸掉的。跑了好几家，愣是没借到，我都不信。这么重要的一颗螺丝，它没有一个专用扳手。我想它这个专用扳手应该是个加长套筒之类的，他可能是怕我给他用坏了，都不借给我，还是关系不够硬。所以我决定我自己给他改装一个扳手。今天光这一颗螺丝在这研究了一下午了，马上天黑了，愣是卸不掉。今天就到此为止，明天我自己改装一个扳手，借不到咱自己做。